重庆江湖菜吹来一股泡椒风，今天就把它的代表菜泡椒牛蛙分享给大家。话不多说，看我操作。其实这个菜在家里面做起来很简单，牛蛙也是新鲜的，肉质特别的细嫩，宰成小坨坨，吃起来更入味儿。如果你不想宰，卖牛蛙的给你宰好都行。牛蛙是有腥味的，要把腥味给它去好哟。放入盐、胡椒粉、烤猪白酒，打拌均匀。 撒上薄薄一层红薯淀粉，给它和匀上浆，让牛蛙的表皮形成一种保护，不直接受热，做出来牛蛙都很细嫩。加入植物油，锁住它的水分，下锅时容易炒散。把姜蒜和花椒放入一起，以一锅吃的方式来炒。锅中加入菜籽油，加入猪油，吃起来就更香更巴嘴儿。油热下入牛蛙，炒散。那个牛蛙熟起快得很哦。做泡椒牛蛙好吃的关键当然就是这个江湖泡椒酱。那边一大桶，里面是2斤。 还有一张菜谱，你看看没有？一桶里面又是2大袋，它倒到桶里面，用起来也方便，用好多就舀好多。它是按比例搭配好、炒制好，并再一次发酵好的，所以它比常规的泡椒味道好很多。它的乳酸味特别浓郁，用了那个味都不用调哦。用它做泡椒牛蛙、泡椒鱼、泡椒牛肉丝。 等一系列的泡椒菜品都非常的巴适，然后做其他的江湖菜可以用它来增色提味、增香都可以哈。还有芹菜、小米椒，有条件的加点子酱丝，还有那些配料炒熟都可以出锅。炒差不多了，火上出锅，起个装盘。哎呀，好香啊！一道酸辣开胃的泡椒牛蛙就做好了。那个菜只要你会泡方便面都做得来哟。